甜甜的云，有一个卖棉花糖的人，每天都挑着做棉花糖的机器走村串乡叫卖。有一个小孩来买，他就用脚在机器上踏呀踏呀，不一会儿，一团雪白雪白的棉花糖就做出来了。小孩拿着棉花糖，就高高兴兴地回家去了。一天，卖棉花糖的人被一只淘气的小猴子盯上了。小猴非常想得到这样一团雪白雪白的东西。趁卖糖人不在，小猴轻手轻脚来到机器边，学着样使劲地踏呀踏呀。不一会儿，一团雪白雪白的东西出来了。他伸出舌头舔一舔，甜甜的，味道好极了。小猴想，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干嘛不带一些回去给小伙伴们尝尝？他用力地踏呀踏呀，那团雪白雪白的棉花糖就越来越大。一直长到一朵白云那么大，小猴满意的停住脚，伸出手去拿。呼，一阵风吹来，把棉花糖吹上天了。棉花糖在天上飘呀飘，真像一朵白云。小猴说：“哎呀，那是我的云，一朵甜甜的云。”风儿吹着。甜甜的云飘走了，这可是小猴准备带给小伙伴们的，他舍不得，就跟在后面追。甜甜的云飘呀飘，飘过了小溪，小猴也跳过了小溪。甜甜的云飘呀飘，飘过了小树林，小猴也穿过了小树林。甜甜的云飘呀飘，飘过了小山坡，小猴也翻过了小山坡。甜甜的云飘呀飘，飘到了一片草地上空。草地上草儿青青，花儿朵朵，小狗、小熊、小松鼠、小羊正在那儿玩耍。他们看到小猴跑得满头大汗。就问小猴：“你干嘛跑得满头大汗？”小猴指着天上那朵甜甜的云，喘着气说：“我在追它呢。”大家一起笑了。追一朵云，那多没趣呀！来，和我们一起玩吧。小猴急忙说：“不，不，我要追那朵白云。”它是一朵甜甜的云呢，哈哈哈哈哈！大家笑得更响了，笑声惊动了喜欢看热闹的太阳，它连忙跑出来看热闹。谁知太阳一烤，甜甜的云开始融化了，滴滴答答下起了小雨。小动物们正在仰头往天上看呢。雨点正好落在小动物们的嘴里。啊，这雨真的是甜的呢，这雨真好吃。小动物们都张大嘴巴，接着甜甜的雨点。不一会儿，雨停了，甜甜的云也不见了。为什么会下甜甜的雨呢？小动物们都搞不明白。因为雨是那朵甜甜的云变的嘛，小猴笑眯眯地说。可是，云为什么会是甜的呢？这个问题嘛，只有小猴自己知道了。小朋友，眼睛。